一杯奶茶钱就可以轻松解决你异响的问题。不管皇冠还是凌志，我相信大家呢很多都会听到这种异响，就是上百臂球头异响了。那到底是什么原因导致它异响的呢？我们又应该怎么去解决呢？今天凤姐教大家如何解决上百臂球头异响的问题。那首先它异响呢，就是这个上百臂球头由此松动产生的异响。你开启烂路的时候呢，它就会噔噔噔噔噔这样响啊。特别呢，你踢它的时候呢，那个轮子也会产生这种噔噔噔的响声，就是上百臂球头的异响了。因为这个球头老化松动产生异响，这种呢是机械磨损，是不可逆转的一个行为。所以呢，你底盘异响的情况下呢，我们要检查胶套、球头这种是否老化、是否松动产生的异响响声。那像这种啊，它已经完全松动了、松垮了，就要必须换掉了啊！你看这种这样松了，我们新的呢是很紧的啊。上百臂球头、上百臂小胶，其实我们这些都是有单独更换的啊。有需要的呢，我们是安排全国发货的。接下来我们更换上百臂球头和胶套，大家看一下整备前后的对比。